里就是我的宿舍啊。你们好，小美，你们宿舍怎么一股味道？嗯，什么味道啊，阿姨？穷酸味。妈妈，我们宿舍条件是很差，我带你去洗手间看看吧。干嘛这样形容我们宿舍啊？真无语。我觉得挺好的，怪不得小美平时那么讨厌，跟她妈妈学的吧。其母必有其母。不是啊，女儿，你们这么多人就用这么一个小厕所啊？是啊，妈妈，而且我每次只能用十分钟。真是可怜我的宝贝女儿了，你在家里没有一个小时都出不来的，到这里，哎，别这么邋遢。凌晨1点到6点，你可以随意使用的，多久我们都没有意见。谁把它要使用啊？白雪，你又故意怼我，妈呀！小美，别跟他们计较，你房间一个厕所都比这儿大，在这受委屈。林子大了，真什么鸟都有。这么小，衣服都挂不了几件。小美，以后每周五把衣服打包带回家，妈妈给你洗。谢谢妈妈，这样以后我连衣服都不用洗啦。5天才洗，那衣服还不臭死啊？这学校是真不行，就这个住宿条件，人能住吗？就是啊，我都想投诉他。乖乖，开个闭合，干掉他。没问题，默契走一波。白雪，我记得报名的时候有2种宿舍是可以选的，对，分为普通宿舍和高级宿舍。听说高级宿舍又大又豪华，一个人单独住一间，好羡慕哦。有高级宿舍你怎么不早说呢，傻孩子？走，妈妈给你换宿舍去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小美，我好羡慕你哦。阿姨真大气，8万块钱一学期的宿舍呢，说换就换了。你学期8万，那一年不就得16万了？是啊，有钱人家就是不一样。哎呀，小美，你看我糊涂的都给搞忘了。忘了什么？你爸爸再三嘱咐，一定要注意你的安全。要是你一个人住，万一发生点什么，太危险了！不行不行。有钱人的脑子长得还挺快。现在的宿舍几个人一起住有伴，关键是安全，我很放心。妈，我不想住这里，我只想住豪华宿舍，那里有专属房，很安全的。咱们就要从小养成艰苦朴素的精神，知道不？真服了，这个月0块钱减半。时候，什么东西掉了？是一个小印章，哎，会是什么图案呢？居然是小蚊子印章，怪不得最近小美总是打我们的脸。白雪，醒醒，咱们开个秘密小会，我去叫雨乔。雨乔，醒醒！所以他就是故意打我们，还傻乎乎的谢谢他，太过分了，无法原谅这种人。我们来报仇吧，姐妹们，把这个印在他的脸上。为什么啊？不能直接打回去吗？我懂呱呱的意思，印在他的脸上可比我们自己报仇爽多了。走。白姐，你也来。到我了，到我了。哼，敢欺负我，我可不会手下留情。上学的路上。小美，走快点，快迟到了！迟到就迟到，你打我干嘛？不用客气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李妞妞，跟你没完！哎呀，这位同学，你这情况也太惨了，作为老师必须帮你。让他也体验一下被人打蚊子的感觉，太爽了！今天的好心人真多。太惨了！哎呦呦，孩子啊！谁欺负你了，小可怜？奶奶，我真的太可怜了。哎呀，这是蚊子在你脸上按家了呀！别怕，奶奶来帮你。怪不得大家都打我，林呱呱他们是不是太
贾丽也太搞笑了吧！这只猪怎么又在吃啊？小美，你在笑什么？冬瓜瓜，你也太贪吃了吧！就连昨晚说梦话都能吃。啊？真的吗？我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？我也没听到啊。唐妞妞，你昨晚睡得跟死猪一样，我可是听得一清二楚。爸爸，不要抢我的鸡腿！妈妈，带我去吃大餐。小谜底，现在我们揭晓谜底，快放快放，别那么期待，肯定什么都没录到，万一录到点劲爆的呢？我们听一听不就知道了吗？你们看吧，是不是什么都没有？我就说了，我怎么可能说梦话呢？我可是美女，这不算梦话，肯定是梦到男孩子夸我了。洗头发太麻烦了，我一个星期不洗头，喷点香水一样可以出门。哦，难怪每次小美身上都一股怪味，原来是香。我才最多三天不洗头，你比我还不讲卫生呢。哎呀，烦死了，这香港脚。对，我就是不爱洗头，也不爱洗脚。这下你们知道我的就是，开心了吧？我们才没这么无聊，只是看不惯你总是嘲笑呱呱而已。就是，谁没缺点啊？你也不能总是嘲笑别人吧？你话你可得乖呀、啊，不然下次我就不带你出来了。知道了，姐姐，我保证乖乖听话。咱们赶紧去为老一服去玩水吧。这是我的表妹小苹果，今天要跟我们宿舍一起玩哦。你们好，你好，欢迎小苹果跟我们一起玩。上次在宿舍见过啦，不是那个传闻中最调皮的表妹吗？见识过了。切，这个小美姐姐嘴巴最坏。你们还愣在那里干嘛？该干嘛干嘛去呗。我需要补充点水分再下去玩。走，去学点阳光吧。夏天的第一次水上乐园，姐姐，我们也去玩。太好了，水上乐园。苹果花，你等一下。认错，居然只是我自己干活。好难怪，你走到这儿来。来呀，花花怎么还没过来啊？给那个花救没，让君当妖怪呗。等等，给你的水。有没有毛巾啊？一会儿头发湿了就糟糕了。有，我去给你拿。谢谢呱呱。哼，又会欺负我姐姐，她自己没有手嘛，自己不会去拿吗？其实嘛，跟小美也住了一学期宿舍了。她这人嘛，就是很作，其实心也不坏，看是不坏，但有时候挺讨厌的。我现在就很讨厌她，不能让她再欺负我姐。小美，给你毛巾。现在就还差防晒霜没擦，没刮刮我自己擦不均匀，你帮我吧。我来帮你擦吧，小美姐姐。行吧。你快去玩水吧，姐姐。好嘞。怕谁是吗？我就假装跟你掺和，让你变成小骗子。呱呱这个妹妹平时在家欺负呱呱，说完了对她倒也挺好。对，我也觉得。顺便把他的手机偷偷拿去扔水里，看他还怎么欺负我的姐姐。太好了，小美姐姐，我玩水去喽。本美女也玩水去喽。给他扔到深水区里去，再也找不到他的手机。一会儿他晒得比饺子厉害，我现在就爽。糟糕，小苹果怎么往深水区去了？他身高不够，很危险的。给他扔远一点。去找管理员救助。
好好记住这个教训，安全问题可不能开玩笑。谢谢你，小美姐姐，我真的爱死你了！我这么可爱，爱我的人可多了去了。我今天可是救了一个小屁孩，八个朋友将信仰下。我的手机呢？糟糕，手机已经被我扔深水区里了，怎么办呢？你们要千万帮我保密啊，不能告诉小美姐姐。回到宿舍，心情真美妙。是谁随手一
晚上。又有空调了，凉快。新的遥控器就放在这个保密箱里，再也不会丢了。今晚应该不用梦见沙漠了，可以梦见游泳池了吧？不好玩，得想个办法再捉弄一下他们。小美，你该不会是感冒了吧？这个季节流感的人很多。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就是突然感觉好冷。那肯定是着凉感冒了，要不我们把空调关了吧？是要关掉，不然小美会越来越严重的。好，是应该关掉。又被我捉弄到了吧？等会儿我就悄悄拿出我的小风扇，自己凉快。第三天，真的好热啊，白雪。回去宿舍更热，起码这里还有点风。也是，小美感冒还没好，回去连空调都没有。乖乖，白雪，我可算找到你们了。怎么了，雨乔？原来我们都被蒙在鼓里。你们猜，我刚才看到了什么？什么？快说！我刚才在学校的小卖部门口，夏天吃雪糕，爽。我听林呱呱说你感冒了呀，小美，怎么还能吃雪糕？我在外面不感冒，回宿舍才感冒。你们说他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摆明了就是捉弄我们呗！岂有此理！走，回去反击！捉弄人谁不会啊？好玩好玩，带上我！过了一会，呱呱还没到睡觉时间呢。生病了就要多休息，还要注意保暖。好吧，加个100度暖水袋吧，这样好得快。还得多喝热水。吃饱了，好的，咱们走了。太满足了，好饱啊！前辈们，快跑啊！好，你们等等我啊！跑那么快干嘛？一点都不优雅。刚才买单的小姑娘说：“你的单自己买。”
这样行下去，我还不变成我们村的村花？结局太好，我把我的艾条都放在床底下了，不然都被他们剥削没法用了。没事，别怕，阿姨在，阿姨救你。宿管阿姨，我是在寻爱。寻爱？你看，我的艾条都被你浇灭了。对不起，误会了。不对，你怎么在宿舍玩火？万一真着火怎么办？阿姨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哼，一点都不注意安全，写一万字检讨，不然记不住这个教训。下晚自习，像我这种大美人一个人下晚自习太危险了，护法护法，你们可要保护好我啊，总护法保护好我啊。知道了，我正打起精神保护你呢。又护法又护法，你也得打起精神啊。放心啦，我们都保护你一个星期了。左右护法，你们觉不觉得后面有人在跟着我们啊？好像真的是。也许刚好是同路，我们拐个弯吧，肯定就不跟我们了。肯定是坏人，我们都转弯了，他还跟着我们。那我们多拐几个弯看看。十分钟后，都七拐八弯了，他还跟着我们。左右护法，怎么办呢？既然躲不过，只能正面干了。是我左护法令呱呱一拳。右护法汤米小姐来了，我也不能只靠你们，必须要保护自己，冲啊！飞一般的速度，妈呀，小美比火箭还快！你个变态跟踪狂，我让你跟踪我，让你跟踪你！半小时之后，哥，你别这样看着我，我怕。
心好意想把这袋零食拿给你，结果你们七拐八弯的把我兜晕了不说，还给自己的亲妹妹给揍了一顿，晦气！花泽真倒霉，我们要赶紧回去吧。同情花泽，乖乖帮帮我！左右护法，你们得回来保护我啊！你战斗力爆表，普通人根本就不是你的对手，放心吧。你那八卦两拳，换我都得躺医院。三亚人，你啊，溜了溜了。讨厌，可是人家真的好害怕嘛，帮帮我嘛！大家帮我看看，我新买的蝴蝶结好看吗？好看，跟你衣服也很配。哇，这么大的蝴蝶结，显得脸小小的，好看。我也要一样的，快发我链接。怎么样，我新买的蝴蝶结好看吧？好看，但是怎么好像跟呱呱的一样呢？我学他买的，但是你不觉得我戴更好看吗？这样真的好看吗？当然是真的了，呱呱。尤其是这双鞋子，搭配这套衣服美极了，好看。鞋子好看，你穿一般。快给我链接，我也要买。雨强，你过来一点。我都给你拍了几十张了，还不够吗？当然不够了，我穿这鞋子比林呱呱好看太多了，赶紧继续拍。喂，呱呱，你这什么输入法，还怪好看的，是吧？我超爱的，呱呱你真会选。我也下载了同款，安装在我手机里更好看。那小美这个学人精，真是啥都要学你。学得很好，下次别学了。我也买了同款。小美，你可以出去了吗？不行，我要记录你的时长、色泽、软硬程度，然后我要跟你拉出一样的奥利给。救命啊！别跑，我还没学完呢。你怎么搬那么多东西回来啊，呱呱？是小娇的，她有事让我保管一下，都是朋友嘛。哎呦，这不是把你当苦力吗？还朋友？不许你诋毁我的朋友们。谢谢你今天帮我抄笔记，请你吃蛋糕，我们永远是好朋友哦。我朋友给我送蛋糕来了，心情好，不跟你计较。哼，一个朋友而已，有啥了不起的？你这种人大概连一个朋友都没有吧。就是天天酸这个骂那个，有朋友才怪。好啦好啦，都一个宿舍了，别吵了，放轻松点。不如我们一起去仔仔里玩吧。好啊，我们刚好可以开一局躲猫猫。在家里朋友真多，朋友多了不起啊。花小美，你不要老是说话查理查气的，我也是呱呱的朋友，不许你说他。再说呱呱，我也对你不客气。傻子朋友多知道没，我懒得跟你们这群傻子计较。真气人，林呱呱你个大笨蛋，不许说我朋友坏话。谁敢说我朋友坏话？救命啊，怎么到处都有林呱呱的朋友。大家快救救我，林呱呱太过分了。来姐姐宿舍好开心的思密达。哦，他是韩国人。我们宿舍怎么样思密达？你好亮啊，不知道思密达就是有点脏的思密达。哦，他是思密达。呱呱，这是谁呀？你们在聊什么呀？这是我的韩国表妹小果。呱呱，你怎么有韩国亲戚也不说一声啊？韩国小姐姐真是更好看。崇洋媚外的花小美，平时还说自己懂韩语呢，结果连个假韩文都听不出来。你不是说自己韩语很好的吗？怎么听不懂我们在说什么呀？我这不是不知道你有个韩国表妹，在你面前吃牛了吗？看哪一桩。那个呱呱，你帮我跟你表妹翻译一下，让她教我过韩国小姐姐妆好不好？没问题。我快准备要去了，思密达，你快随便教她点什么吧，思密达。快教我吧，表妹。你不要再欺负我姐姐林呱呱，再换个好点的心眼，自然就比韩国小姐姐漂亮了。思密达，我怎么感觉你这个韩语有点塑料啊？我骗不住了姐妹们。呱呱是学霸，小美你是学渣，谁笨很清楚嘛。你懂个屁，反正吃多了迟早会笨的。我看呀，你就是孙。好大一把老借口教他会玩吗？你打当磕着才爽嘛。我也爱嗑瓜子，
这么多零食可是很贵的，林呱呱你可真不懂事，就知道让父母乱花钱。我想着宿舍大家一起吃嘛，我们都有饭，太好了，正愁吃腻了学校饭的人。那白雪一会儿也一起吃酸辣粉喽。林呱呱你快叫我吃酸辣粉们。本来嘛也打算叫小美一起吃，小美她不要，还不如留给我全部当宵夜呢。看一瞧，你已经有了，做人不能太贪心哦。哎呀，那就不给雨乔，可怎么办好呢？小美又说吃多了她变笨。对呀，小美学习本来就渣，一会儿更渣了，可怎么办好啊？那都是骗人的，好瓜瓜你就请我吃嘛，世界宇宙无敌第一美丽可爱瓜，求求了嘛。你不是不稀罕吗？羡都羡的老稀罕了。大家说吧，要不要给小美吃呢？雨乔，你今天带了什么好东西？我带了好玩的卡牌，呱呱你呢？我带了各种零食，大家一起吃，还有这个小风扇，随时享受凉风。我把家里冰箱的饮料都带来了，累死我了。太好了，白雪，这下我们吃的喝的玩的都有了。大家都等了，那就开始今天的茶话会吧。小美，你带了什么来呀？对呀，小美，不是说好了今天每个人都带一些东西过来一起分享吗？你怎么什么都没带呢？谁说我什么也没带？我这不是带了嘴吗？啊，这都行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我这叫有先见之明，我知道你们会带很多好吃的来，我再带的话不就浪费了吗？那你可以带好玩的好看的，带什么不行啊？我看你就是故意的。哎呀，你看清楚了吗？我除了带嘴帮你们把多余的食物吃掉，我还带了美丽的脸，这样你们看了心情不就更美丽了吗？我今天还喷了香水，闻到没？那就等于我还把香香的空气带给了你们。按我说，我才是今天带最多东西的那个。雨乔，白雪，小美，你今天确实带了很多东西，我们错怪你了，送你一份礼物赔罪吧。这还差不多，你要送我啥礼物啊？送